来哟，老铁，教你做海鲜，葱姜大爆虾，认识不？认识什么吗？鬼头蟹，也叫虎头蟹，特别好吃。皮皮虾、大海螺、大扇贝啊，一小锅成面包蟹，哇，满满一锅，酱油、老抽啊，香醋、料酒啊，料酒可以去腥。哦，我操！啊，来，生命之船。学会了，老铁，可以给个双击行不行？播了。下视频就开漏啊，下视频开漏，给关注呗。